今天从垃圾巷到5000海拔的高德架喷泉出发喽，又要骑7个小时，从天亮骑到地。泡温泉喽，泡2杯温泉。城市的噪音，可爱的小狗。很而嘈杂。好，走，头盔一戴，谁也不爱。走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，如今已四海为家。曾让你心疼的姑娘，如今已悄然无踪影。爱情总让你渴望又感到烦恼，曾让你遍体鳞伤。滴滴滴滴等待，滴滴滴滴滴滴哒哒，滴滴滴滴滴滴哒哒，走在勇往直前的路上。每一次难过的时候，就独自看一看大海，总想起身边走在路上的朋友，有多少正在疗伤。滴滴滴滴滴等待349国道在修路，骑了有几10公里的烂路，累死了。在边边这里歇一歇，然后神兽不知道看到什么小宝贝，去追了一路4748的海拔，然后从这头跑到那一头，跑得老快了。你看，这是大概的环境。这个就是我家的小宝贝神兽，它追不到小宝贝，往回走了，回来了，它是自由的。就是穿的小背心那个，就是我家神兽。一个人模拟的时候养条狗吧，狗给你带来很多乐趣，而且狗也可以看祖国大好河山，还可以见到各种不一样的小动物。往回跑了，往回跑了，嘿嘿，你看它多欢乐啊，撒欢了，我家宝贝神兽回来啦，撒欢撒欢，往回跑了。这小东西累死它了，4748的海拔，从这头跑到山那一头，又跑回来。体力可以哦，身体素质可以哦。哇吼！从天亮骑到天黑，晚上8点多了，来到达格架喷泉，听说可以煮熟鸡蛋的哦。好冷啊，就是这里了。再找地方扎营，海拔5084。哦，我的妈呀！冷死男同学了。放大放大，看这个喷泉怎么样？放大放大，这就是喷泉了，煮熟鸡蛋的达格架喷泉。
好冷啊！第一次在5084海拔这里扎营，达格架喷泉，身后这里全部都被围住了。哇！是什么样的体验呢？已经正式进入到216国道了，哇，冷成狗！哇吼！今天就在达格架喷泉这个亭子这里扎营，5084的海拔，哦你给！挑战自我，看一下在5000多的海拔扎营睡觉是什么样的感觉？哇！你看到那些冒烟的地方没？那些地方就是达格架喷泉。来，放大给你们看。来，看到没？冒烟的地方都是喷泉。可以直接煮熟鸡蛋的喷泉，哇！这就是216国道达格架喷泉，你看，哦，好冷啊！挑战自我，哦你给！今天就在达格架5084。这个亭子这里扎营，哇！附近没有村庄，没有水，没有电，没有人，不知道能扎营几天，不知道如何生存。然后往这边转过去就是达格架喷泉，然后这些喷泉就可以煮熟鸡蛋。你看冒烟的这些，哇吼！冷死男同学了！哦，赶紧扎营，冷死了，冷死了！